除了饮马。好像确实哈，如果没有那个饮马，我们还是赢得舒服一点的。他又送人头又挂机，到最后人家都六神装，他三件装呗。这把狗头人阿木木，先学个 Q 炸。上来先点一下，点干哈呀？扣炸，点补刀，补刀，扣炸，长手打短手，扣炸，点回草。哎，这个眼儿插的比较烦人啊！滋啦，我们尽量是一个兵也别丢。Q， 炸滋啦，点。点点扣炸点吃药滋啦点扛着我打，我这把带的是点盐，兄弟你小心点。扣炸点盐滋啦点一下死，扛着我打。好，这波回家，狗头人指定得传送，我们回家。这要没点盐，又杀不了了。还好我们出了一个点盐，来个杀人戒指吧。优势一把，你知道为啥优势了吗？因为带点盐了呀。哎，为什么我现在有40个碎片？我杀人加25，补兵加11，26。我有击杀过大型小兵吗？有炮车吗？我怎么不记得有炮车了呢？扣炸滋拉定点点吃药点点扣炸点点滋拉扣炸，狗头人确实行啊啊！确实是什么都不怕呀，这狗头人。炸，滋啦，扣炸，干嘛？吃个药定。啊？你要杀我？我没想到啊！你别看我瘸，哎。你还真就追不上我。850能出吗？这样吧，两本小书加个药水。蓝枪起来了，这不小戴吗？我记着。
蓝枪起来了没啥关系。知道这把怕谁起来不？这什么呀，艾克辅助吗？这把我们比较怕对面的阿木木跟狗头人起来，狗头人已经废了，现在还剩个阿木木。滋啦 Q 炸定，抠炸滋啦，我们控一波线儿。这把可以考虑先升级抠，像打这种近战可以考虑一下。进其实不是瘸的，进可以正常走走道的进。滋啦，抠炸。这把先升级抠，我决定了。我看这狗头人挺不怕死的，抠炸，定点眼给大，滋啦，往前走来，抠炸。Q 一对点，然后我们升级 Q。滋啦，回家，遗失的张姐。告诉你个好消息，队友又是劣势，没关系，这把我已经无敌了，没关系。我前期有点太顺了，由于我带了点盐。试试大面具，别出路灯，不行。野区死了。他打我蓝没办法呀，他打我蓝，我没技能，算了，他打就打吧。滋啦，来控一手线儿。滋啦，你不能吃冰晶焰，现在我比较怕这阿木木过来赶赶我们。他没有闪现啊，我不知道这狗头在干嘛。他在等什么？他在等队友吗？滋啦，抠炸给大定，好送，抠炸滋啦，170。这是最不应该的，我跟你们说啊，如果一个人压你压的比较狠，
然后你想杀他一波，千万不要等，就是这个这个兵线往你这边推的时候，哎，你再搞，你知道吧？千万不要这样。Q 炸定点点炎 ，Q 炸滋拉死了，推塔。因为这样你会损失特别多的兵，如果你死了，那么游戏即将结束。滋拉 Q 炸。把这塔推了，看看能不能直接给他推掉。我们已经无敌了，这个塔推完我们就无敌了，中路也无敌了，没有关系。滋拉扣炸点扣炸滋拉定点闪现平推。OK， 回家，再补30个兵，把 W 一升，就无敌了。美甲窃魂卷，直接美甲窃魂卷，这把跑得快，不多避避。你往里进来，我就不往里进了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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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来帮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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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帮一下。滋了，哎哎哎，定 Q 炸给他 ，Q 滋了，接炸，艾克来了 ，Q 炸定滋了 ，Q。这都什么玩意儿了啊，这是一个都没死吗？啊，死了，死了个阿木木，那杰斯怎么追那边去了呢？都出炸定点滋拉出炸，上去找狗头人。我是第一个现身者。得了，四成输。真他妈能抢。就留那一技能抢人头，你看，来把这蓝枪杀了，这蓝枪1000块钱，滋拉 Q 给大炸定点1000 Q 滋拉接炸，上路来一波，哎呀，算了，找一找艾克吧，这艾克辅助的没啥伤害，希望他从这边来。哎，他从这边走了，哎，没有。乌拉克大定点 ，Q 斯拉炸点炎，我怕他闪现跑了的。我想了想，还是交点盐吧，算了。先把蓝打了啊！找狗头人去。出炸滋拉定点，出炸滋拉点，出炸上头了。
回家。滋啦，给大，出，大定。滋啦，都得了。我 Q 的好远呐！你那抢什么钱啊？虽然这车我不一定能不能补得到，但你能不能最起码尊重我一点？把中路推了吧。回家出巫妖，伤害会非常高。上去先把狗头杀了，走走走走走，杀完再回家。这拉坑炸100块钱，100块钱也是钱呢，兄弟。这波一定别打了啊，走了。滋拉定，这什么东西 ？Q 炸给大，滋拉 ，Q， 别，哎呀，我就知道我应该回家的，哎呀，我的书，我的书，我的书啊，我的书。气死我了！我就知道我应该回家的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不过我们无妖了，没事。这给谁了？这个桑之木乃伊，哎呀，这个木乃伊捡的可不好办啊！小龙打来，滋拉 Q 炸，这波木乃伊没有大，可以打。对面 AD 可能有闪，直接给大，滋啦！小心点木乃伊啊！我答应我媳妇儿要控制一手。这个闪现大确实没啥办法。不行了，我们可不能死了，我发现我们一死这队友没一个行事的，然后死完以后高地要没了，这把就不好打了。我们不能死啊！你说那木乃伊的大招都用我一个人身上了，这都不打不过吗，兄弟？啊，这都打不过吗，兄弟们？给我勾来！妈的，这木乃伊！
好的，好好勾，别急啊！哎呦，我操，疼！大影魔刀，哎呀，这大影魔刀打不动呀！赶紧来个法穿啊、哦！这把得先出法穿棒了。没法强怎么打？21分钟，你想要多少法强？想要900？那不可能的，兄弟。回家，就是中路掉了，挺难受的。谁带的？啊？谁是小带？怎么投降呢？来这个啊，出一个小沙漏。勾的，勾定滋拉接炸，给大点，硬杀我，我操了，真是。这个卖了，我寻我进去啪一个抠，哎呀，我的书，哎，我的书啊。先把狗头杀了吧，那狗头0-12没人打得过吗？不应该吧，兄弟，也正常发育的人来讲应该很好打吧。可以，来来来来，4成输可以接受啊，人家家都有一个完全在送人头的人，俺们家都打不过吗？不应该呀，兄弟们，没事，我已经无敌了，这波过后我们已经是无敌了，开干好吧，来开干，开干还马上13级，来开干了，先滋了他一手，他可能有大啊，有闪现大，并且滋啦，哎呦我操，这木乃伊就盯着我，挺难受啊，滋啦，给大，抠，炸，滋啦，先走一走，定，这木乃伊就硬往上冲啊！滋啦，我操 ，R 闪，这没办法，这反应不过来。唉，难道我的电焊弓真的赢不了？太难了，你让我出点魔抗，我出魔抗也死，他定住我我就死，我们就没办法被他定住，没跟你说这把就阿木木跟狗头人起来我们会输吗？